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自驾环游中国频道。上一集我们说到，我们在去昌都的路上驻车到了这个觉恩乡，然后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驻车这个环境啊。哎呀，这一条就是317国道，我们就是沿这条路过来的。然后这个地方就是他们的乡政府，我们昨天是在这个饭馆吃的饭，然后问了一下老板，他说这个路边也能停，然后建议我们停到这里面来，这里面就是安静一点，所以我们昨天晚上停到这里面的。在这个国道这个位置，从这个地方进去就有一个旱厕啊，所以在这就休整一晚还是可以的。他们这边风景很美，我带大家先站到那边去看一眼啊。那个山间还云雾缭绕的，特别漂亮。因为他们这边的山体全都是红土啊，所以他们这个河流的水特别的浑浊，是不是很漂亮啊？田园风光。朋友们，我们昨天驻车的这个地方是海拔3600多啊，海拔就低下来了。然后我们今天到昌都距离是190多公里，将近200公里。我们今天到了昌都以后呢，要开个酒店休整一下，然后要去给车做个保养。我们车跑了将近10000公里了，所以要该做保养了。对，我们发现往昌都这进到昌都了以后啊，它的风景特别漂亮。对，昨天一路上好养眼。对呀、今天带大家到处都是绿绿的，可美了。对，今天带大家继续欣赏。蓝天白云飘，绿色小草摇，花儿都在笑。我们觉得一进到这个昌都以后啊，觉得这边的居住条件实在是比阿里地区好太多了。这边到处都是绿色，然后那个海拔也没有那么高，也没有那么干燥了，一下人就感觉舒服多了。奋不顾身吧，跃入深渊吧，奄奄一息才明白。看这里，地上全都是野花，好多好多的小花，各式各样的，好漂亮。吓死我了，他干嘛追我？他让你摸摸。他也不想给我摸呀。是不是你衣服颜色？我不知道，他吓死我了。哎天哪！别撂蹄子。他咋回事？他追我。他咋了？没事吧？可不可以摸它？对，先不要摸，最好不要摸。我害怕。嗯。它不会踢我吧？有车。这是你的马吗？哇，吓死我了！它。它又来了。走开。它干嘛？不知道。他是不是喜欢你颜色？你是颜色招他了。走走走，那我先不拍了。嗯。哦，他太吓人了吧他。我刚那个小马驹太有意思了，远处看的我了，真的是啊，就一个小马驹觉得很可爱。嗯。没想到他冲着华姐直接就奔过来了，华姐。我想的是他肯定就从我身边过，结果我就躲一下，就追着我来了，吓死我了，对吧？对，华姐就是蹲在那个地方拍那个花呢，他直接冲着就奔过来了。嗯，想的是他是不是想让人摸一下？对，结果我上手摸他，他还不让他咬我，对，他还呲嘴。最后旁边不是有个藏族朋友吗？他是路过看到了，然后他过去说去摸了那个马，那马也不让摸。对，牵他的绳子，他用两蹄子踢他。对，他拿两蹄子踢他。好厉害、哇，那小马驹太厉害了！第一次见这么厉害的小马驹儿、不服管。嗯，但是好奇怪啊，他就追着华姐。可能是我这个衣服的颜色引的了，太艳了。嗯，本来想好好拍个花，也没拍成。哎，挺有意思的。小惊险，对，小插曲。
看对面一座黑黑的，这知道是什么吗？全都是牛粪，因为他们在这个山里主要的燃料就是牛粪，牛粪也比较耐烧，所以他们就会存积的很多很多，冬天的时候用来烧火的。好多牛粪呀，堆得好整齐。这是斜嘎拉山，斜嘎拉山4650多海拔。哦，前面有一个长毛岭国家级野生马鹿自然保护区。哦，看我们今天能不能看到马鹿。这个是不是得进去才能看？如果不进去，可能看不到。不知道哎。哇，就是那个脚特别长、特别大的那种。嗯，很大的那种。嗯，等下次吧，等下次我们再来的时候再去看看。就是。